传说中，莉莉安的城堡施加了诅咒，凡是进入城堡的人，只有借助圣水的魔力才能逃离。有4个年轻人不小心误闯入这座古堡，一起来看看等待他们的将是何种结局。你们跑那么快干嘛？等等我呀！这个就是传说中的追捕者怪物。雪莉，有怪物出来了，快点跑吧！雪莉从来没有遇到过这种事，她被吓得心砰砰地跳。跑着跑着，她遇到了一大块蓝色的水晶。她曾从书上看过关于水晶的破解方法，她尽管试一试，没想到书上写的都是真的。由于太紧张了，她操作起来总是出现失误，也因此耽误了很多时间。正当她全神贯注地想要破解水晶时，殊不知危险已经悄悄地逼近。怪物突然从她身后冒出来，并打了她一下。雪莉慌不择路地乱跑，想要摆脱怪物，可是怪物一直在后面紧追着。雪莉急得团团转，怪物趁机又打中了她。受到怪物的连番攻击后，雪莉已经没有了反抗的力气，她被怪物的魔法困住了，想站也站不起来，只能卧在地上慢慢地爬动。听到怪物在附近的笑声，她害怕极了，还委屈地哭了出来。幸好同伴乔治闻声赶到，还帮她解开了身上的魔法。雪莉终于恢复了行动自由，她也把破解水晶的方法告诉了乔治，然后她又一个人去寻找下一块水晶。乔治，我要去找下一块水晶。你小心点哦。放心吧，这次我知道怎么做了。雪莉跑了好久好久，终于让她发现了第2块水晶。这次她破解起来非常的熟练，几乎每一次操作都堪称完美，所以她很快就把第2块蓝色水晶给破解了。她也获得了所需要的水元素。可正当她想拿着水元素去冲入圣杯的途中，又遇到了最厉害的追捕者。她只能拼命地一直跑，一直跑。但是追捕者又怎么会轻易地放过她呢？追捕者一直紧追不舍，最后终于追上了雪莉。雪莉又一次中了这个怪物的魔法，动弹不得。同伴汉娜听到雪莉痛苦的呻吟声，马上跑过来想要救她离开。遗憾的是，汉娜也因此中了怪物的魔法。2个人只能在地上爬着，向同伴发出求救的信号。同伴温琳莎想救却又被吓跑了，乔治跑过来救，被怪物打走了。最后，雪莉与汉娜双双被淘汰了。这又是一个悲伤的故事。